活着，别想太多没用的，与其胡思乱想，不如好好生活。想不通的事就别想了，一直背着就没办法快乐。心意如此，轻装上阵才不累，负重前行最疲惫。就算心宽似海，也不能装得太满，把不开心的忘记，把不值得的放下。上天赐予我们一颗心，是用来爱人的，不是用来恨人的，是用来快乐的，不是用来痛苦的。所以一定不要为难自己，别事事较真，让心受累，别胡思乱想，让人遭罪烦恼，不想自然无痛苦，忘记才幸福。这个世上快乐无处不在，幸福就在身边，关键在于你能不能发现。如果心中一直装着抱怨，就难有笑容，如果心里一直放着仇恨，就难以释怀。我们都只有这一颗心，所以千万要爱惜。心伤了就留下疤痕，心碎了就拼不完整，心累了就寸步难行。忘记不开心的，记住最快乐的，放下不值得的，把委屈清空，把烦恼剔除，海心一片宁静，让心变得轻松。